杭州康华路上有家吉利几何 4S 店，去年5月底，周师傅在这儿买了一辆车，买了一辆吉利帝豪，10.6万，然后用来做出租车，平时营运用，开着还顺利。到今年2月份，我发现有异响，开车时间久了，有时候会听到，就是那种吱吱吱那种声音，对右后侧，我很担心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因为这个异响是偶发的，之前也尝试过录音，录不出来。周师傅说，2月份第一次过来检修，当时车子的公里数是5.8万，4S 店告知没问题。3月份异响又出现了，也是右后侧，对方还是说没问题。前几天异响再次出现，这次 4S 店找到了故障点，查出来是那个右后侧轴承有问题，右侧后轮在里面看不到，在轮毂里面靠内侧，他没修，他说我过保了，车子的底盘保修1年6万公里，先到为准。车子目前的公里数是74000多。周师傅说，4S 店提出更换配件，费用将近800块钱，要他自己掏钱修。但他认为是 4S 店当初没查出问题，导致后续发现问题时已经过了保修期。第一次给他们送来反映问题的时候，还没有超过6万，没有过保。当他们检查出来的时候，已经过保了。他们现在给我换轴承，我也同意，但是这个费用希望他们来承担，798。5.8万，他反映这个问题，我们把客户反映的东西，服务顾问已经填在上面了，就是车子踩刹车有异响。那确实也试过车干嘛没问题的，跟他说先开。但是第2次6.9万的时候，他反映的是低速右侧有异响，后来是轮胎和钢圈的润滑处打磨处理，再跟客户确认的，那是确实没有声音。2月份的维修委托书上，用户陈述是轻踩刹车有声响。周师傅说，当时也说了车身右后侧异响，但对方没有记录。那因为第一次我不关注啊，因为你们说那个你们也没查出来，我们也没查出来嘛。第2次我们查出问题给你修好的，当时你回去了。那今天是第3次，相当于现在确诊你的轴承现在出问题了，没问题，这次我给你处理掉，不要你付1分钱，我给你处理掉。但是我话讲清楚，假如下次在其他东西再出异响了，你不能再这样子来找我，因为我刚才车上零部件太多了。因为我不能保证一个车子你开一辈子没有问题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